今天是禅摩春季课程的第一天。那么所有透过这个直播观看的喇嘛族古、堪布、善知识、各寺院的僧众，那么尤其是参与禅摩春季活动的各尼寺的觉母尼众，还有世界各地的法友们，海内外的藏族同胞们，大家好。那么尤其呢，这个离我们这个藏族新年还没有太远，所以也借此这个机会问候大家，拜一个晚年藏历新年快乐，也祝福大家身体健康，这个万事如意。从今天开始有1个月的时间，那我们很难得能够再次一起呢，接着学习去年课程的内容，也就是第8世法王米觉多杰的传记。那大家也都知道的，现在世界各地都遭遇到疫情，还有饥荒，还有战争，各种的这些危难这样的时候，所以我们还能有这样的一个机会，一个空闲，能够听闻佛法，那实在是一个值得我们庆幸的一个事情。而也就是现在正在发生的，我们不应该忘记的，也就是像是乌克兰的人民们也正在日夜经历着这个战争的恐惧还有痛苦，还有像是在阿富汗，还有上百万的人也正在面临着这个饥荒这样子的痛苦，还有像是叙利亚等等总之世界上很多的地方还有这些内乱或者是战争，人民呢可以说流离失所，然后必须前往他乡，然后寻求庇护。很多时候我们这样时常我们透过新闻或者听到这样的新闻的时候，我们心中都应该要好好想一想这些正在发生的事情，然后也反省一下自己。我们有的时候就为了自己生活中的一件小事，可能就大发雷霆跟别人起冲突。有时候生活都已经很幸福了，还是不满足成天在那里抱怨，或者说别人闲话，挑拨离间，这真的是疯了，这是所以真的是人在福中不知福的一个情况，这真的是太疯狂的一个情况了。所以我们真的应该要好好的把握，要知足，所以把握好现在的幸福还有自由，要用在有意义的事情上，不要再浪费了。要真的有很强烈的这样的一种感受，还有这样的一种认知，
才可以，这是非常重要的。平常我们说上课之前要发起菩提心啊，或者说要调整动机啊，观察我们的动机清不清净、正不正确等等。所谓的看我们的动机不是别的了，就是刚刚谈到的这段内容，就是从我们切身的这些感受上，生活中正在发生的这些事情上去想，去反省。如果没有这样去想，然后也根本没有感受到众生的苦乐，只是自己在那边胡思乱想说啊，我要发愿成佛利益众生，那是没有太大的意义的。所以一定要真的去感受，真的去观察，从生活中切身的经验感受上去经验，这是最重要的。所以只是在自己那边胡思乱想啊，那样是没有太大意义的。那大家也都知道，法王米觉多杰，他不仅仅是冈仓噶举教派当中这样一位著名的学者，一位大师，他更是在萨迦、格鲁、噶举、宁玛各大教派一致公认的，可以说是噶举派中，就是噶举派这样一位最著名的一位学者。那么尤其历代的噶玛巴当中，他撰写了中观、般若、戒律，还有俱舍很多论点的注解，还有密乘的很多的论著，可以说是噶玛巴历代噶玛巴中著作最多的一位。所以我们学习他的传记，无论从各个方面来说，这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尤其我们噶举的佛学院，一般来说学校都会有历史课，但是呢，我们佛学院当中并没有开设这种历史课的。然后如果再加上我们佛学院学生们如果还不知道这些撰写我们自宗的论书的上师是谁，或者撰书自宗论书的上师的传记是什么，那就太悲哀了。那么就像是藏族的古老的一部著作文献，叫做《朗氏遗志》，当中说，一个人如果不知道自己的血缘，那么就跟森林中的猴子是一样的。所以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你必须对于自己你的这个身世然后你的血缘必须要知道的。如果不知道的话，你就跟森林中的这个猴子是一样的。接着第二句说，如果不知自己的这个母系的家世就如这个甲龙是一样的，甲的苍龙是一样的。所谓的甲的苍龙，就是说自己在那边装聋这个装模作样也是没用的。这个所谓的苍龙它的这个声音是非常的大声的，但是呢，它只是假，只是这个虚有其表。再来第三句说，如果不知父系的族谱，那么就像门巴族的孩子离乡背井一样。所以同样，这是要知道父系的族谱不然就会像
就像是一个这个离乡背景的孩子是一样的。换句话说，所以这是从世间角度来看，或者我们说从佛法的角度来说，我们都必须对于我们的传承，对于我们的历史，我们应该要有了解的。那么法王米居多杰的传记呢？那么主要有法王他自己写的自传，还有由弟子们所写的传记，这样子两类。那么由法王自己写的自传呢，大多是以这种寄诵诗歌的方式所写成的，而不是散文的形式。那么其中最著名的这种诗歌形式的传记现在也是大家最著名的，就是叫做五笔赞。这是有一个自赞叫做五笔的这个自赞。那为什么说这一部五笔赞这么的出名呢？那么主要也是因为这部赞呢，被收录在冈仓法行这样的一个课诵集当中，所以呢，大家都耳熟能详。那么这个五笔赞呢，它的措辞是比较艰深难懂的，所以对于一般人来说很难懂，所以也就很难背。所以过去呢，很多喇嘛们也都跟我说，他们在背这个五笔赞的时候，真的是背到快死了，这是太难背了。这个真的是最硬最难背的就是五笔赞。我记得自己小时候背到这个五笔赞的时候，也是觉得有一点困难。但记得小时候这个有关背诵还是有一件事很重要，就是背了以后长大实在不容易忘，很难背的那些长大因为小时候被老师这个又打嘛，又逼着要背，所以长大了不太容易忘。但小时候呢，我们背书都是死记硬背，不是太懂意思是什么。其实呢，老师呢也不太会讲解。其实呢，我想老师他们也不太懂，他们也不是懂不讲，不是，我觉得他们也是其实也不懂，所以也没讲。所以当时呢，自己也并没有特别注意到，就是到底背的东西它意思是什么。但其实我们背的这个传记或者是这些赞文就是这些传记赞颂文的内容，真的是非常博大精深的。以这个五笔赞来说，这个藏传文献中最重要的一部叫《贤者喜宴》，就是巴沃祖拉成瓦所写的。这里面提到法王米居多杰传记，它整个这个部分，这个大的篇幅当中，主要就依据的就是五笔赞。这个贤者喜宴的这一大的
弥觉多杰的篇幅呢，他全文的引用了整部这个五比赞的诗歌，然后加上了法王弥觉多杰的一些生平的故事来辅助来解释。所以可以说，现在这一部内容最多最完整的一部弥觉多杰的传记就是巴乌祖拉成瓦的这个贤者喜宴当中的这一篇弥觉多杰的传记。那藏文的贝叶经纸有33章，那大概是67页，33章这样之多。它这个篇幅大概是占了贤者喜宴整部著作的1/10强1/10多。但是你看五比赞，它其实就只有短短9个寄颂，但是它包含了这么多的内容，所以如果你没有好好的去学习和研究的话，其实你真的不知道这里面的价值在哪里。所以你越去学习研究，你才知道这是为什么贤者喜宴它里面会依据了这个五比赞来衍生出整个弥觉多杰的传记。同样，另一部这个自传《妙行解脱》是法王弥觉多杰他讲述自己一生当中重要的这些可以说是妙行和善行。所以这不仅是，所以这部《妙行解脱》这个传记，不仅是他可以说一生当中重要的一个回顾、一个总结，更是尤其对我们弟子们来说，更是一个我们最重要的目标跟楷模。就是如果你也想成为一个这样子的智者，这样一个戒律精严的智者，或者说这样的一个修行者的话，那么这个传记是我们最好的一个目标跟楷模。那么对于呢，我在这1-2年当中，那么讲了很多历史和传记故事那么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这个搞不太懂，觉得讲这么多故事干什么？他们可能会觉得为什么不去讲佛教的哲学思想，讲实修方法，讲这么多的传记故事是没有意义的。如果说就是你说没有意义，搞不懂没有意义，如果说你在说的是这个讲者我本人让人搞不懂没道理没意义的话，那就完全可以接受，没问题的，我也没什么好反驳的。因为呢，我这样一个我在这样一个坐在这样一个高位上的，貌似有修行有学问，好像很厉害，好像理所当然的，但其实呢，就像是俗话说的，没鸡驴会报晓，无狗的时候猫会啃骨头一样。其实我是无可奈何，是迫不得已的在这里坐在这个位置上，所以我从来就不觉得这个身份是一件很轻松愉快的事情。
所以，但是如果你说你觉得是传记本身搞不懂、没道理、没意义的话，那就不对了。那么，一般我们看，我们知道世界上有很多的宗教，蛮多的宗教都认为，也都就说有信仰，他们信仰有这么一个造物主。所以这样的信仰造物主的宗教，他们的一个信仰的核心就在于说，他们认为有这种信使会传递这个神的这种旨意，然后传递给这个众人。譬如说，基督教里面也就很强调说，这个是它只是一个上帝的这个信使，传递神的旨意给这个众人。所以这个上帝造物主本身他是怎么样的呢？这个神呢，他本身是不可思议的，他是超越众人的，他是可以说是至高无上的。是这个具体他们的信仰我也不是很清楚，但重点是这会也有时候容易给人一种距离感啊。但是讲到佛教的话是不太一样的，因为佛教首先并不认为有这样的一个造物主。那么佛教的教主释迦牟尼佛，他是怎么样的呢？他诞生于人间，他吃着人类的食物，他穿着人类的衣服，他过着人类的生活。我们从佛陀的12相成道等等的这些历史故事，可以清楚看到佛陀是怎么样生活在人世间的。所以他这样的一个视线是有目的的，最主要的目的是什么？是告诉我们，我们任何一个凡夫也能够成为像佛陀一样充满智慧、慈悲还有勇气这样一个圣者。那么而且佛陀不仅仅是他亲口开示或者让别人去宣扬如何成佛的方法，更重要的是什么呢？是他用他的一生示现给我们看如何去达成，他以他的一生的躬行的实践来示范给我们看。所以光是从这一点上来看佛陀的传记、祖师的传记对于我们佛教徒来说是多么的重要，多么的有价值了，就不言而喻了。不然我觉得像有时候无缘无故的我们说从天上发出四谛三藏的声音，或者说就有些记载传就会这样写嘛，或者说什么无师自通等等，这些都是不太可能的。因此呢，所以我觉得佛教徒他不是空谈这种复杂哲学思想的人，而是一个实践的人，也就是向内心去调伏自心的人。所以要能这样子实践调伏自心，就离不开上师善知识的指导。
那所谓的上师善知识，远的来说，那就是教主佛陀、八大声闻弟子啊、七大护法藏师、二圣六庄严等等这些高僧大德。就近的来说，就是我们自己的大恩根本上师。所以对我们来说，他们这些高僧大德，我们的上师，他们一生的实践，他们的躬行实践，他们一生的示现，这么真实的、有生命力的这个佛法是比起他们口述这个100字自己的传记更为殊胜的一个礼物。所以呢，我们应该知道，这些祖师的传记就是可以说有生命力的、直接的佛法修行指引。所以大家一定要重视，好好去学习和效法。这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在西藏，对于高僧大德的传记，在用词上不会称它为叫裸具，裸具这是藏文，就裸具，而特别会用一个词叫 namtar 就是解脱的意思，而会称这个祖师的传记叫解脱，叫 namtar。那这个原因是什么呢？其实这部分去年课程讲过了，但今天我们再复习一下。所以为什么对于高僧大德的这些传记特别称为叫做解脱，就是叫 namtar 的意思是什么？所以我们知道对于 namtar 这个词，就是这个解脱这个词意思是什么，还有为什么要使用这样的名称来称呼祖师的传记。所以首先这个意思是什么？解脱 namtar 这个词的意思是什么？这个词呢，源自于梵文。那梵文这个词的意思它梵文就叫做毗目叉，叫 vimoksha， 毗目叉，它的意思就是解脱，或者叫脱，或者叫脱离。那么就像噶当派，我们说有3世夫的分类，他们将佛法的修行者分成这个3种世夫，3种类型，上中下3世夫。同样呢，解脱呢也可以分为3世夫的不同的解脱。例如下士夫的解脱，它指的就是具有对于因果业力具有这种圣解的信心，然后从恶道的轮回当中解脱。那么中士夫的解脱指的是什么？是指这样的行者，他想要处理整个轮回，他具有这样子的一种清净的处理心，然后他从轮回的大海中解脱。那上士夫的解脱，他是具有着一种这种清净的想要利他的一种热忱，然后从轮回和涅槃两边解脱等等这样子的这些内容在说的就是如何解脱的这些故事、这些经验、这些历史。好，那这里我们先休息一下，大概半个小时。那么因此，就像之前我们谈到的，
就是所谓的 Namtar， 就是解脱，就是祖师的传记称为叫做 Namtar 解脱。这样子的祖师的传记的内容，它可以是祖师的前身，也可以是今生的内容。所以传记，祖师的传记不一定就都是今生的。所以也可以有它的前身的一些故事，例如这个12分教当中的本身。那这个本身呢，它就是一种文学的题材，佛经当中一种文学的题材它主要就是以记载了佛陀在过去生当中，他在行菩萨道时，他投身在哪里，他有怎么样的利他的事业，还有他怎么样行菩萨的这种苦行等等的，这样的一种文学题材叫做本身。为什么要将祖师的传记称为叫做解脱，或者就是用藏文叫 Namtar 来称祖师的传记呢？这叫解脱呢？那这个名称和一般人的传记最大的差别就在于，祖师的传记他说的不是一个世间人的生活和的这种想法和行为，所以祖师的传记它之所以被称为叫做解脱，叫 Namtar， 主要就是因为这里面在讲的是一个高僧大德，他具有怎么样的，他的身口意是如何的殊胜，具有怎么样的功德，还有这样一位大师，他是怎么样正确的去听闻、思维和修持佛法，还有他如何透过了听闻、思维和修持佛法，然后修成了各种的功德，也就是他修成了智慧的功德，然后能够精通于讲说、论辩和著作，还有修成了持戒精严的功德，能够不违背3种戒律，同时他修成了成就的功德，然后全然的证悟了佛道。同样，这个祖师的传记当中也记载了如何以各种的善妙的功德广大的弘扬佛教，还有利益众生等等。那以上的这些种种的内容，或者说这些事迹，可能是透过了口头的传述，或者说文字的记载而流传下来。所以任何人只要是读到了、听闻到了，很自然的能够增长我们心中的虔敬心，或者说恭敬之心，然后读过的这些弟子们能够内心自然的升起一种我也想变得跟他一样，很向往祖师们，很向往他们的这种修行，他们的这种解脱的心意，然后你能够在每一次发愿的时候也祈愿自己能够像祖师一样，有这样子的效果产生的这样的传记，就能够称为叫做解脱，就是 Namtar 这样的祖师的传记。所以卓巴卡举的这个亚瓦贡嘎巴就说，透过总之内容和文字，就所权的内容跟能权的文字让见闻者能够得到解脱，证得遍知，这个就叫做 Namtar， 就是叫做解脱，或者是祖师的传记。
所以当我们在讲说这个祖师的传记的时候，在讲的人也好，听的人也好，都应该要对于为什么要讲，还有讲的目的是什么，都应该要有一个很清楚的了解。然后呢，看看自己能不能够升起信心，譬如说升起欢喜的信心、意乐的信心，或者信解的信心，或者3种信心都升起。如果你透过听闻祖师的传记升起了信心，这代表什么？或者说这代表你得到了什么利益呢？这代表了你可以说你的这种佛性的力量，或者说这种种性的力量开启了，或者说种下了解脱的种子。所以怎么样叫做种下了解脱的种子？其实还是就是你自己有没有升起信心。譬如说你对于这些殊胜的这些圣者，我们说三宝也好，或者说一个祖师大德也好，你真的发自内心升起了信心的时候，你真的就种下了解脱的种子了。所以总而言之，这种可以被称为叫解脱的这种祖师的传记，叫 Namtar， 就解脱的祖师的传记，它的主角一定是某位高僧大德，这是第一个。第二点，它的内容一定是跟佛法有直接的关系的。所以它如果谈的内容都是世间法，那是就不行的。所以这是第二点，一定跟内容佛法跟内容有关。第三个重点是，它具有特殊的能力，它能够帮助上中下不同根器的人能够升起前进心跟信心，它具有这样的效果跟能力，这是第三点。所以具备了这3点，就可以称为叫做解脱。这样的传记就可以称为叫做 Namtar， 藏文叫 Namtar， 这就是解脱这样的传记。我们平时都会读经哦，你看佛经在开头很多时候都会有4个字，就是如是我闻这几个字。讲到这里呢，我想到了一个故事，这是一个有点奇怪的故事。这个故事我想说一半就可以了。之前有几个蒙古人，他们到拉萨去学佛，去学法。他们出家之后，就到了三大寺去学经。这就到这个色拉寺跟哲蚌寺在拉萨。当时很多蒙古人就是到拉萨去学经。有一次呢，有7个蒙古人就到了拉萨去学经。他们平常是来自牧区，所以呢，他们比较没见过大城市，就是没到过这种大城市去。所以一路上，这个离开的时候，父母就提醒他们说，一路上啊，你们互相照顾好。而且父母还说，这个路上啊，有时候可能会这个迷路，人可能会走，有人会走丢，所以你们一定要算好，别走丢了谁，别少一个人。所以他们就出发了，从他们家乡出发。所以第2天到了一个地方，他们就记得要算人数，
到齐没？所以就每一个人算1、2、3算。但这个算的人他忘了算他自己，是他1、2、3算了半天，他算了其他几个，他没有算他自己。他说奇怪，我们出发手7个，怎么今天少了一个？他就想，应该不对呀，哪里不对？我们一路都还蛮顺的，不太可能会少一个人。他就让每一个人都去算，总之没有，他自己就重再算一遍，反正都是少一个。他就在想，大家也都觉得奇怪，大家也觉得很纳闷，就觉得都没发生什么事，怎么会少一个人呢？结果到了晚上也都睡不着。所以总之就更小心谨慎，反正就一路都没办法睡，终于到了拉萨，然后就累坏了，因为都没怎么睡。总之到了拉萨，当时是第5世观音尊者在的时候，那当时他们几个人就请求算个卦，请求观音尊者是不是这个加持算个卦到底怎么回事？为什么我们少个人？就觉得一定要问一下尊者。但为了要能够请示尊者，你得先请求，但没有人会写字，因为他们没有学过这个写字，所以互相在那边推来推去，都总之就互相推也互相求，总之呢，反正就推出了一个稍微会写一点点的，会写一些字的。他实在没办法，他总之他就拿了一部经来，甘珠尔梵拿了一部佛经。那佛经里面怎么写呢？反正打开第一句话就是，反正就是佛告舍利佛。他就一看这句，他就这句不错，他的这句可以用，所以他就照着抄。他说吾等7位蒙古人告尊者，然后接着写，出发时我们有7人，但一路上变成6人，一个人消失不见，但一路并没有发生特别什么事，但一人凭空消失，您是遍智如佛，请您慈悲加持，为吾等算卦。然后就带着这张纸呢，就去觐见尊者，第5世尊者，然后报告尊者看了一下之后，他也看了一下信，然后看了一下他们纸条，看了一下他们之后，大家就知道他们就说你们先坐好。尊者说你们先坐好。然后就要给他们茶，然后他们自己有带茶碗嘛，所以他们就自己把茶碗拿出来，就把茶碗就放在前面，然后他们尊者就让他们说，你们自己算算你们有几个茶碗。这时候他们一算，他们就算有7个茶碗，因为茶碗都在外面嘛，因为就没有算，就不是自己嘛，是茶碗在外面，所以都算得很就正确了，有7个碗。尊者跟他们说，你们没少任何一个人，你们有7个人。哇，他们就简直是太惊讶，太殊胜，真的是遍知啊，这个尊者太了不起了，我们真的是吓坏了，这个一直找不到的一个人，没想到就他这么神奇，这么简单就让我们找到了。
这个故事就讲完了，也不知道真的假的故事，但在一个一个文献，总之一个著作里面看到过。为什么要说这个故事呢？是因为总之呢，我们这里讲到佛经中开头都会有如是我闻这几个字。所以呢，讲回来如是我闻这几个字对于这个如是的解释有很多种。它最主要一个解释就是说，它代表了这个几个字帮助我们能够升起信心。为什么如是能够帮助我们升起信心？这是因为这个如是的意思说是这是佛陀如是说，意思就是说接下来这个内容是佛陀当时这么说的，是这个意思。所以这样我们一听了之后，我们会比较容易相信佛所说的，那我们就比较容易相信，就会有信心，就会想要学佛。不然的话，如果我们觉得这个是佛说的吗？还是不是佛说的吗？如果有怀疑，没有信心，你也不会想要学佛。所以信心很重要。这个鸠摩罗什义师也叫同寿这位义师他翻译的龙树菩萨的一个著作叫《大智度论》，当中就引用了一段经文。这里面我们不用照着念它里面的意思就是说，信心就像是手，我们有两只手，信心就像是我们的手。如果一个人两只手都很健全的话，那么当他举例来说，有一天到了一个宝山，那么因为他有这个手，他就可以很自在的他去取得这些宝物。所以这个信心就像是能够取宝物的双手是一样的。当你学佛的时候有信心的话，那么你就能够很自在的得到佛法当中的这些宝。是指什么呢？像无漏的根、力、觉、道、禅定等等。无信的话就像什么呢？就像是一个没有双手的人进入这样一个宝山当中是一样的，你什么都拿不到，取不得。同样，如果学佛没有信心，首先没有信心你也不会学佛，所以你没有信心的话，就算你接触到了佛法，那么你也得不到任何佛法当中的这种宝。接着里面继续这部论中继续引用经典提到说，如果有信心的话，这样的人，佛陀就说，如果有人有信心，这样的人就能够进入到佛法的大海当中，能够得到沙门的果位。这样子他就不枉费他这个剃头出家着袈裟。如果没有信心的话，这样的人他是不能够进入我的佛法大海，就像是一棵枯萎的树，它是不可能生出花果的，他也没有办法得到沙门的果位。就算是他剃头出家了，披上了僧服，甚至读了种种的经书，能够回答，能够辩论，但是他在佛法当中是空无所得的。所以佛陀说，在佛法学习佛法开始，最重要的就是信，相信。同样在大智度论当中还说，佛法呢真的非常的深，非常的广大内容。
所以一般人是难以知道的，只有佛能够知道。但是如果一个人他具有信心，他虽然还没有成佛，但是他也能够透过他的信心而能够进入这个佛法。所以虽然我们现在可能有时候觉得佛法的内容啊，怎么这么的深奥，这么的广博，我们可能无法了解各中的道理哦。但是如果你具备信心，相信这个佛所说的内容，那么你就能够慢慢的学习，慢慢的了解这样的内容。所以对于初学者而言，信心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同样呢，刚刚这个鸠摩罗什的这个大智度论当中还有一段也很重要。他说，这也是历史当时重要的一段啊。他说佛陀当时在菩提迦耶成佛之后，他有一段时间他是没有说法的，有几个星期的时间他没有说法。当时呢，这个大梵天他就来到了人间，就来到佛陀面前啊，就请求佛陀说，请他说法。他第一次请求的时候，佛陀怎么回答的呢？佛陀觉得说，这个正法佛法是非常甚深非常难得的，世人呢是难以理解，所以他就回拒了这个大梵天的请求，所以他没有说法。大梵天呢没有放弃，他就第二次再次的请求。这时候佛陀心想了，他就想，过去的佛为了度化众生有说法，未来的佛为了众生有说法，现在这个很多的诸佛也为了度化众生而说法，可以说三世的诸佛都为了度化众生而说法。那么我也应该像是三世的诸佛一样，这样去为了度化众生而说法。他心中就这么想着，这么想了之后，他就接受了梵天王的请求而说法了。这时候他就说了一个偈文，他说，我今开甘露味门，若有信者得欢喜，于诸人中说妙法，非恼他故而未说。那这个偈文最重要的意思是什么呢？就说好，我会要说法了，我决定要说法了。然后意思是说，那么我的这个法呢，若有信者得欢喜，意思就是说，我说的这个法是对于有相信的人而说的。所以呢，这个大智度论当中对于这个偈文的就有一段解释哦。就说佛子偈中哦，不说布施人得欢喜，也不说多闻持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人得欢喜，佛陀没有这样说，独说具备信心的人得欢喜。为什么这么说？为什么佛陀当时只说有信心的人你会得到欢喜呢？
这是因为接着这里解释说佛亦如是是因为佛法是非常甚深微妙的，无量无数不可思议的。那么除非是一切智人，就是除了是佛是不能够了解的。所以如果是没有任何人能够了解，除了佛能够了解的，只有佛能够了解的话，那么是谁能够进入佛法呢？能够佛陀就说，只有具备相信的人，他能够最开始能够进入这个佛法。所以是过佛法中呢，信力为出信力能入，能够进入佛法。所以不是布施，也不是那些持戒的人，也不是禅定的人，也不是智慧的人能够出入佛法，不是的，而是最初具备信心的人能够进入佛法，出入佛法。所以因此佛陀在最开始要说法的时候，他就说若有信者得欢喜。所以由于等等上面这些原因真的初学者最重要的就是要有信心。这样前面说，这是你进入佛门最重要的，也是种下解脱的种子最重要的。当然现在很多时候不要马上就相信，我们要理性，应该要理性分析但是呢，首先我们也没有办法真的了解领悟佛法的义理因为你也没有好好学过这个修持的方式，或者真正该有的逻辑思辨是什么，所以你也不知道真正佛法究竟义理是什么，所以你也无法真正的理性去分析。所以你只是透过你自己的一些逻辑思维，你觉得你自己的一些逻辑思维你就能够领悟这样甚深的佛法的话，这也太自以为是了吧。所以总之信心是非常重要的。请这个大家要知道信心的重要性。所以我们再讲回到这个米觉多杰的传记，所以主要是两部，就是妙行解脱还有无比赞这两部传记。这两部和其他的传记有不同，他们是法王米觉多杰的亲笔的自传，更是特别它是有它的特点的。那么壤琼多杰的弟子叫雍敦巴大师就说，大部分呢由弟子们所写的传记内容都太过多的赞誉，结果把上师呢搞得很虚伪。他就是有的时候呢，这个就是你看到这些传记里面这些赞誉说过头了，结果把上师写的变得很假。所以有的时候，所以雍敦巴大师就说，这是一种过患，一个问题。所以接着他建议说，自己的经验自己最清楚，所以还是自己来写吧。的确，因为自己的经验最了解自己的就是自己，所以一位上师他自己的亲笔的自传是更特别的。同样呢，这
藏传佛教的大成就者竹巴敦类也说过，虽然呢应该要赞颂上师，但很多传记呢都是写一些没发生过的事情啊，愚痴的人还是会升起信心，但会被有识之人耻笑看不起的。所以最好的传记还是记载真实的传记。所以就像这里面提到的，当然我们要赞颂上师，但是太多的传记里面是写出了一些根本虚构的一些事情，所以这些没知识的人、愚蠢的人、愚痴的人呢，看了可能还是会升起信心吧。但是呢，真正有智慧的人、有识之士看了会被这些人耻笑的、看不起的。所以主巴敦类就说了，他就说，这个我就自己写出自己最真实的这个传记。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主巴敦类的他的传记呢，在这个西藏的被很多人这个觉得是公认是非常好的，是因为他是很真实的写出，不管是好的坏的什么事情，他都会把它写出来。另外一位叫巴荣瓦大师，他就说，虽然自己不应该写自己的传记，但如果经他人之手，只会写出更多的赘词赘言。那第一句他这说自己不应该写自己的传记，也有一种就是说自己也不好写，就是你写的太好呢也不行，不符合事实，写的太差呢也对不起那些请求，因为通常写传记是别人请的，所以你也对不起那些请你写的人，所以呢也不好写。但接着他就说了，但是呢，如果经他人之手，就是如果传记让别人写，但反而又写出了更多这些赘词赘言，就是更多虚构的东西会出来。总之，讲回来，就是说，最了解自己的人就是自己。所以自己写出来的常常是可以说是最完整，有时候也是最真实的。但很多时候弟子们他为了要赞颂上师，所以结果他们写出来的传记有太多根本没有发生过的虚构的一些神通变幻，或者是看到某某境观等等这样的一些事情，所以反而让上师变成一个很虚伪的人。所以就像是俗话说，比起没有智慧的诋毁，没有智慧的称赞是更糟的。所以这里要说就是说，这个亲笔所写自己写的这种自传，它是很特别的。所以的确一部分刚刚前面这样讲了，我们说这种传记它的确也很像是故事跟历史故事，但不代表它就没有价值，因为故事也本身是很重要的。因为你看
我们说故事对于一个民族，对于他的心智的这种我们说一种文化的传递，或者一种心智的开化也是很重要的。像古代西藏文化当中，神话故事，还有它的一种叫谜语，还有当时本教的一些这种传扬，就让藏族文化还有藏族人的心智因此而开启。同样呢，在世界很多的宗教，像基督教、回教的这些经典当中，也都有很多神话故事。佛教里面也是一样，有9分教、12分教，刚谈到的，就有本身这样一个很重要的部分。本身它在说的是什么？就是这样的一种文学题材，就记载了很多佛陀过去生中的故事。尤其佛法当中很强调，尤其很注重就是要透过讲故事的方法来宣扬佛教的。为什么呢？因为大家都喜欢听故事，这是没有分年纪、不分老少的。因为故事是大家最容易接受、最容易理解的，不然一下子就讲这个很深奥的一些哲学的思想，一般人是搞不懂的。那听不懂，他们就觉得很无聊，那就不会想要学习。所以那些哲学思想、佛学的思想，就是那些可以说搞学问的人，他们才比较容易听得懂。所以佛法它不就只是哲学思想，其实佛法最重要的是转向内心、调伏自心的方法。所以无论有没有学问的人，都需要知道佛法。所以我们应该要想尽办法让更多的人能够去认识佛法，或者说接触到这个佛法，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如果我们总觉得只能用某一种方式去宣扬佛法的话，我觉得这也太不善巧了。所以的确，这些过去的祖师的传记，它的确就是一种故事，但是也又跟世俗人或者说一般人的故事又是不一样的。就像之前有谈到过，祖师的传记，他在讲的是这样一位高僧大德，他怎么样去修行，他真的一生当中活生生的就是充满生命力的这样的一种对于我们的一种视线佛法的视线教育。所以如果你觉得你在听祖师的传记像是听故事一样的话，那么其实就代表你这个人呢，就只有听故事的水准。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那么前面讲了许多，所以这一次会接着有1个月的课程，主要讲的是《妙行解脱传》，然后同时会附上讲这个五比赞。那么去年呢，我们就去年花了1个月讲嘛。那去年讲到了《妙行解脱传》的部分呢，是讲到第9个妙行。我们科判来说，这个妙行复习一下，妙行解脱主要有3个纲要，就是顶礼、即立誓造传，还有传记本体、造论圆满这3个。其中我们讲到第2个传记本体了，其中有2个部分有前行跟正行。那前行讲完了，前行有取入佛法、佛门正行跟佛门
之法跟正行实践三世道之法。那我们现在讲到的是第二个正行部分，就是实践三世道之法。那这里又分为3个部分，就是三世道嘛，所以有实践下世道，还有实践中世道之法，还有实践上世道之法。那我们前面2个都讲过了，所以现在是讲到了上世道之法。就去年课程讲到了上世道。那么上世道里面的哪里呢？就是这里又分为3个部分，就是上世道之法有3个部分，一个是动机发菩提心之法，第二个是行动观修2种菩提心，第3个是学修2种菩提心学处。那么去年就讲到的是动机发菩提心之法，那么也就是第9个妙行了。那总共有33个妙行，那主要就是第9个，就是去年讲完了，这是第9个妙行。这个颂文是什么呢？就是无别众生同为我昔日父母，若分亲疏，实为不当。故而怀赤诚之心，携生苦众生以菩提果位，欲利益彼等，此为我妙行之一。所以之后会从第10个颂文再开始讲。那么所以上一次就是去年，那么同时配合的第9个这个妙行解脱的第9个颂文，那么无比赞是讲到了第5个颂文。那这个颂文是慈心大悲永不离，出离之心甚清净，9卷苦因而审谛，四无常者我其请。那么所以在我们下一堂课会讲第6个颂文。那么明天呢是休息日，那么所以后天会开始再上课。那因为后天是因为这个是马尔巴大师的一个圆寂日哦，是明天还是后天？总之，所以我想说，所有寺院我们统一来修纪念是比较好。但我觉得要先大家有一个共识，要研究出确定的是哪一天，有一个本来就是应该只有一天，但是之后很多随着这个时间，然后有一些不同的地方有不同的算法，就变得有好这几种不同的说法。本来一位大师圆寂日就那么一个时间，不会有不同的。所以我想应该是我们大家研究之后共同确认出一个时间，然后所有噶举派的，我们在就是噶举3祖是马尔巴密勒日巴冈波巴大的大师的圆寂日，我们就应该共同的来修法。那这是我的一个我希望能够做到。那我觉得这样子过去的祖师应该会高兴的。不然祖师们看到我们后代的弟子们，就连这个我们的圆寂日怎么你们都搞得一大堆不同的圆寂日，对吧？你修一个圆寂日，我修他又修另外一个圆寂日，
那搞不好祖师看了也都不太高兴吧。因为历史上它就原籍那么一次，不然我们说自己是噶举的弟子，如果都说不清楚三祖师原籍是哪一天，大概没有比这更丢脸的了。所以呢，明后天我就之后吧，就是海内外的为想要这个写信给各个寺院啊，请了几个月，请各个寺院噶举寺院，请大家研究一下，达到一个共识，就是我们噶举三祖师到底这个原籍日是哪一天？确认之后呢，然后在我们呈给噶举的这些长老们，然后长老们我们请示他们的意见，然后在请求他们的指示之后，我们再大家讨论，得到一个共识，然后接着我们就布达所有的各个寺院僧众都在那一天来修，来纪念，来修法，来纪念。所以我觉得就不急。所以本来是18号，本来是要修这个，本来18号是马尔巴的原籍日哦，所以就没有修。所以总之，明天是休息日。总之明天休息，后天会开始讲。就是本来昨天是要这个马尔巴原籍日要修的。